请观看上方，上面开着一个直径10米左右的天窗。这是因为由于海底火山爆发而落下的火山灰等堆积而形成地层，该地层较软或有断层的部分受到侵蚀，日复一日造成天井崩塌，而形成了天然的天窗。有时间的话，请您前去观赏吧。好臭！对啊，就是那个柴油味。